九龍市區旅客路線 HK2， 由九巴營辦，循環來往九龍站及馬灣。此路線屬九巴遊香港系列，繞經尖沙咀、廣東道後，隨即駛上快速公路及昂船洲大橋、青馬大橋、青衣北岸公路、西九龍走廊等多座天橋，讓旅客在天際漫遊中飽覽多元美景。此外，此路線亦是九巴雲雲專營常規路線中收費最高的一條路線。九巴 HK1 線自2025年8月重新包裝成九巴遊香港後，備受旅客及市民歡迎。為覆蓋本地更多景點，運輸署於同年11月就九巴籌備之新路線 HK2， 新路線將途經尖沙咀、高鐵西九龍站、青沙公路、青嶼幹線往馬灣、柏恩路、掉頭，讓遊客觀賞昂船洲大橋、青馬大橋及貨櫃碼頭等地標。2026年4月22日，九巴向傳媒介紹全新九巴遊香港開篷巴士路線天際漫遊 HK2， 由九龍站出發，沿廣東道、九龍公園徑繞尖沙咀一周後，取道兩座香港標誌性大橋昂船洲大橋、青馬大橋往馬灣，卻只在馬灣路回旋處折返且不設分站。回程經青衣北岸公路轉過汀九橋底，感受其壯麗，復駛上西九龍走廊，穿越大角咀和旺角的舊式大廈間，直達舊油麻地警署。旅途上展現香港多重面貌。時值5·1黃金週將至，政府預計訪港內地旅客按年上升7%。九巴相信旅客客量升幅想約，期望新路線 HK2 可增加對旅客的吸引力。2026年4月25日 ，HK2 線投入服務。好啦，準備上車，睇下呢架車沿途嘅風景有幾靚啦！我很小朋友，我怎晚大人不必插手，碰雨不用救，沒跌死自動學會走。我很小朋友，我仍然相信着魔法豆，別理解我的理由，你只要陪住我漫遊。若你想贈我一點福利，幫我學溫柔，甜甜圈上鋪一圈奶油，享受。我很小朋友，舞會中逗留不到太久，我不懂做作，扮會品味絕代美酒。我很小朋友，有時寧願信任貓與狗，悶了找我的鋼琴，也可以全日與電腦 hang out。逃脫又怕被遺漏，跟隊去又嫌悶透，起個防護罩活在裏頭。如果實在悶，直接跳到虛構，童年玩偶陪着我走。我很小朋友，應有像我小宇宙都有。遊樂場裏蕩出後完全骨頭，我就向心走，都想走想走，牽手同遊。常去着月口，很少好友，但眼中我都盼望有一個能伴我偷走。有位小朋友，要找一樣年紀的對手，那天孤獨夠。
我笨作嗰點發達，就算揾夠買盒飯唔方多，而浪漫個名幾咁勁，累我拖你入局，亮粉去捱窮。你知今年聖誕冇大餐，就話空氣多禮物冇問題。如果燈飾鎖門又冇酒，就買2粒燒賣當火雞。銀行存款等於零，窮鬼點談情？寒酸炒冷飯，我會俾3粒星。傻佬點形成？傻婆點形成？提子乾涼粉面，窮蛋超溫馨。If that's all we have, ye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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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. If that's all we have, 壞對象拍拖先會悶，勁好在今次係遇上真正高手。上個月唔使點上網，無聊一個互望，原來好睇過 YouTube。 你使乜心急帶我去日本？銅鑼灣夠有50隻綠茶，唔擔心要睇餸先食飯，係你教識開心咁簡單。銀行存款等於零，窮鬼點談情？寒酸炒冷飯，我會俾3粒星。傻佬點形成？傻婆點形成？提子乾涼粉面，窮蛋超溫馨。If that's all we have, we have 唔好蛋狗殺。If that's all we have， 唔使點打車，唔使出街食，唔使點着衫，淨係抱得好緊，唔使懶高級，唔使碌黑卡，床鋪碌一日，同樣覺得係。If that's all we have, if that's all we have, yeah. If that's all we